下次开始我们会检查作业哦。下次开始一上课哦，老师就会检查。他一看哦，少写两题，请两下，三题，对，三下，下班会全班请假。这边女生觉得周荣老师帅，举手。哈，你们都觉得周荣老师很丑，很丑那个、啊，就很壮那个、啊，很喜欢玩芭比娃娃。他平常回家都玩芭比娃娃，不要乱讲。男生放学跑去买芭比娃娃。暑假有没有给自己一个小目标？上礼拜都讲完了，对不对？吉他也可以，交女朋友也可以，外流也可以，不要跟我就好。老师，我决定的，我目标就是要跟你外流一步。看他妈的，七个男生跟我外流一次，我就嗨爆了。你想一下哦 ，X 叫长叫 ，Y 叫什么叫？短叫。长叫四次什么意思？知道？你是这样子，啊啊啊啊啊！短叫两次，啊啊啊！可不可以先？啊啊啊啊啊啊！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所以一样是四配二哦，一样是长叫四次，短叫两次，等于是有四个长叫的人站在这边，两个短叫的人站在这边，等于是四个我跟两个跪舔，六个人乱排是六阶，啊，四个我都一样长啊，所以搞混数四阶，两个短短的跪舔搞混数二阶，这种感觉可以吗？有被教导上过的嘞？谁被教导上过？三个哦，你们三个看过教导老师？你知道那个二 C 有一个门啊，二 C 一个门这边有一个爆掉的一个，你知道为什么他会用这个吗？不是恼羞啊，不是啊，看裤子脱下来，然后搞完太大的时候碰到啊。之前就变魔术啊，他讲变那个椅子穿透门的魔术，要变失败了，穿透砰，然后破掉了。